自2026年2月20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。王者的形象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诗篇第110篇到111篇。现代台语版圣经诗篇第110篇。大笔的诗。上主对我的主讲：你坐我的正边，听候我互你的对敌做你的脚点。上主要互你对锡安伸出权能的管，你着伫对敌的中间掌权。你出征的日，人民会甘心做兵，你的壮丁会亲像早起时的露水结合来胜选军队里。上主有立誓，一定袂后悔。讲，照未记洗濯的班次，你永远做祭司。主伫你的正边，伊受气的日会拍败列王。伊要审判万国，拍败因的首领，互心思遍满全地。王要啉路边的溪水，重新得到气力，必战必胜。现代台语版圣经诗篇第111篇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！伫正直的人自治的大会中，我要专心感谢上主。上主的作为真奇妙，喜爱伊作为的人拢欢喜查考。伊的作为尊贵威严，伊的公义永远存续。上主行奇事，互人纪念，伊有恩惠，有怜悯。伊使美娘互敬畏伊的人，伊会永远记牢伊的约。伊对伊的子民显明大权能的作为，将列邦的土地赐予因。伊的手所做信实公平，伊的律例确实有效，永远袂改变，照信实公正制定。伊救赎伊的子民，甲因立永远的约，伊的名是圣，通行位。敬畏上主是智慧的根本，照安尼遵行，才是聪明。上主应该永远受称赞。王者的形象。台湾排湾族的婚丧喜庆，常常是头仔之间生出风头的时，特别是婚事。问题在伫，当头仔探究祖宗八代还无法度论出尊卑的时，就常常造成主婚人无所适从。究竟贵重的礼品爱献互倒一位头目？讲叫的时，究竟由倒一位头目坐上轿，才会拢成做婚礼当日的重头戏？历历啊无细字，就会引发塌路，无要互婚事进行，也是阻止设立象征头目身份的抽签。笔者牧会的部落拄好捌发生过安尼的事件。遗憾的是，争执的双方拢是教会中有头有面的人。对毋是排湾族的人来讲，活踮21世纪，还会通听到安尼恶直想象的传统文化，大概简单会当用生目白、发喙手也毋捌看过来形容。总是当复振文化伫部落诚做主流的时，伫排湾族的社会也渐渐仔在扮演另外一种权势之争。伫自媒体泛滥下面，排湾族婚宴中间，种头目为着争尊卑顺位，互相叫阵的画面定定会发生。伫号称有8、9成基督徒的部落中间，
为着争622王也是头目的主位，基督徒生活中应该有会听甲合一已经去了。今仔日咱读的诗篇110篇到111篇，清晰描述一个王者的形象。110篇讲到，这王是有能力的掌权者，所以受得降服伫伊的骹下。伊拥有忠心的百姓，少年人亲像清早的甘露，来到圣山追随伊。伊是永远的大祭司，伊是得胜的君王，战无不胜，能力充沛。对诗篇111篇，通知上帝就是这位王，伊充满公义，并袂偏袒人。伊是守约施慈爱的王，眷顾施恩予敬畏的人。伊信实可靠，既若遵守诫命的人，伊就甲因立永久的约。这位王者是咱的主，是咱的上帝，具备各种美善的属性。伊堪得受纪念，值得受尊重。过去伫排湾族历史文化中，622守护部落的土地，看守族人的性命财产安全。伫现今，部落的622除了名字的尊贵，究竟还留落什么样的典范，值得部落居民来军队甲尊重呢？转来台湾社会大环境思考，咱一票一票选出来的民意代表，县市首长甲地方的公仆，究竟阁留落什么款的形象，值得人民来服从甲军队？对身为教会领袖的人来讲，基督若是咱所追随、搁敬奉的王者，那呢，咱是毋是有效法伊的样式呢？默想，基督耶稣是咱生活中的典范。身为基督的跟随者，我究竟学习到什么品格呢？耶稣基督是咱生活中的典范。身为基督的军队者，我究竟学习到什么品格呢？咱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主，伫生活中，我常常渴望受看见、被尊重，甚至积极经营追求权位，只为满足俗世的荣华。昨日你原有上帝的本质，却自愿放弃一切，甘愿成做卑微。求主帮助我学习你的样式，用你的心做心，活出合上帝心意的样式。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